老板，听说你们家全部处理库存车吗？只需要5800？是的，您没有听错，像我身旁这些小型挖掘机，库存时间已经非常长了哈，但是全部都是全新的，用的是全新的发动机、全新的电瓶，而且给您带着质保，给您带着一个3包。同时呢，如果说近期订车的话，我们还给您赠送多齿盘，或者说是抓木器，或者说给您赠送一个快换。先到先得，我们是源头工厂，虽然说价格降低了，但是质量依然是采用的上乘的。感兴趣的话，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看到后都会给您进行一个回复。